次，我也想去。Hello everyone， 我是 Lina， 今天来到浙江常山县，我们一起去唱忽悠吧。近日，2025年常山世界力挽梦忽悠令陆续进入采摘模式，目前该县忽悠全场一年总产值超61亿元，带动10万农民增收超15亿元，今年有望突破17亿元，为乡村振兴注入持久动力。对，这样他听见。我是常山青石镇定潭村本地的，我家里忽悠树很多，有1000多棵。今年我家有1万多斤、2万斤差不多，大丰收了，比去年增加了20-30%吧。今年忽悠的每个都是质量很好，都是金黄色的。现在我们忽悠是不用走销路的，因为我们当地政府他很支持我们的，就是包底销售的，本地的一些大的厂家全部要收过去的。哇，这么多忽悠啊！今天我们带上我们俄罗斯美女丽娜一起给大家来直播。那大家好啊，大家下午好，鲜甜的，就是怎么说呢？现在很多水果你都吃不到这种鲜的味道了，因为可能你超市里面买，好吃吗？好吃啊，甜不甜？甜的，很甜的啊。我们通过直播的形态宣传常山忽悠，比如说我们会说常山忽悠是全国地标农产品，是非常在全国柑橘品类当中非常稀缺、非常独特的唯一的品种。它的口感有点酸，有点甜，有点鲜，有点微微的苦，这就是人生的味道，对吧？所以说，我觉得通过我们直播宣传，这样更能让更多的人了解常山，了解常山忽悠。我们带动了周边几十户的家庭增收，因为我们农忙的时候会请大几百号的阿姨来帮我们采收忽悠鲜果那在我们鲜果我们自己供不应求的情况下，我们也会到我们周边的这个乡镇其他的农户那里收购这个常山忽悠，让大家的忽悠销售没有困难。除了果园里的直播间，听说常山的味道还通过深加工产品出口到了不同的国家。现在就是基本上出口的都以深加工产品为主，你像爱家、柚香果、柚都很多深加工企业，他们跟印尼、阿联酋、新加坡都有一些合作。我们有一款产品叫做这个忽悠青柠果汁饮料，我们目前已经出口到这个印尼、新加坡这些东南亚市场，目前出口了大概有20吨左右。在我们今年的忽悠这个采摘仪式上，我们跟对方的一个中国市场代表，我们签了一个3000万的这样一个订单。除了我们这个忽悠果汁我们还有忽悠果酒、忽悠果干、忽悠果酱、忽悠果膏。在常山的一天真的很近似，现在我迫不及待想把这个美丽的故事分享跟家人朋友们，让更多人知道常山的美丽。